就是一种小鬼，一旦缠上的话，你就煞气缠身，而且任何常人遇到的事情，一场不顺。 你是？我是大理寺的人，我叫李炳，真好看，可以变成猫，且从我的外号叫做妖饼。安角城市，你这个人呢，为人太轻信，又过于善良，以后在神都要吃亏的。怪怪的，你还会写字儿啊？可还不是人字啊？ 大理寺现在不堪成这样，但至少人不好。属下崔贝，大理寺主簿，司职王妻，也算是个小头领。怎么样？我乃大理寺聘使阿里爸爸，不尊吧？誓不为人。我乃大理寺司职。怎么？楚青，你不是让我机晕他吗？惹你审他？是。我花了3年时间才收拾好这一切，这次回神都，我就是要查清这件事。只要我在。 你们在，就没有像人犯低头的道理。凭我们即可，实属一我浪北为奸，肯定是被公办。不管时间过去多久，真相永远是真相。是非善恶，自有公道。世人世猫，我都是大理寺少卿。但信号是，我会见证。案桌旁边多了一块麻绳编的板子，那是干嘛用的呀？就是给冒冒砖来。把您收一下呀。多事。